喂，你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开始今天的课程。我们看一下今天的课程在介绍什么。今天我们来到了14.9节，它的名字，这章节主要是在介绍 strain rosette。这个意思是说，我们要量这个应变啊。那我们去买这个应变规。那买了应变规以后嘞？你如何透过应变规上面读到的应变，然后把它转换成你的这个你量测的某一个位置的这个应变啊？所以说，你看一下，我们通常呢去买的应变规呢，因为我们在上一次有学过嘛，我们任何一个点的应变，一般而言呢，它都是三个方向。有 x 方向、y 方向和 z 方向，那在特别的状态下呢，就会有这个 plane strain，或者是 plane，什么叫 plane strain 呢？plane strain 呢就是平面应变，平面应变呢就是在我们的这个如果我们的结构呢很厚的时候，那我们呢某一个方向，也就是厚度的方向呢，它应变为零。为什么应变为零？因为它厚度很厚。你的应变呢，就是变形量除上厚度，那厚度又非常厚的话，你的变形量即使有那么一些些变形量，或者是即使有变形量，但是你除上你的厚度，因为厚度非常厚，所以说呢，你除下去以后，分母非常大，所以说你的厚度方向的应变会是零。那在厚度方向应变会是零的话呢，所以你只留下另外两个方向的应变。那我们称那个叫 plane strain，就是平面应变。所以说呢，一般而言呢，我们呢是三个方向都有应变，只有在很厚的那种结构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厚度方向应变为零。所以说我们一般呢，通常呢都需要三个应变规，然后呢放在我们的这个结构上面，然后我们可以量到三个方向的应变。但是呢，我们量到的三个方向并不是 x、y、z 三个方向，所以我们需要经过应变的转换公式，才可以把我们买回来的应变规，因为买回来的应变规它已经帮你装好了，它已经固定好哪三个方向了。但是我们要的不是那三个方向，我们要的就是卡式坐标 x、y、z 三个方向。所以说，我们前面呢才会学到这个平面应变转换的公式。那我们看一下，我们一般而言呢，我们去市面上买到的应变规呢，会有可能会是，你看到它三个应变规的夹角，有可能是 C 打 A、C 打 B、C 打 C。那 C 打 A 呢，有可能是45度；C 打 B 有可能是45度。所以说，它有可能是左边 B 这种形式的应变规，它有三个应变规放在一起，它量三个方向。你经过平面应变转换公式之后，你可以转换成 x、y、z 三个方向。那你也有可能呢，你买到的应变规呢，它夹角是60度的，不是45度的，所以你看到的是图 C 这个应变规，那它呢就是夹60度，60度。所以说呢，你买的时候你要看一下说明书。他会跟你讲呢，你的说明书呢，有可能是45度，或者是60度，甚至也有可能是别的哦，也有可能是120度、120度的，也就是把它拆成平均，就是把一个圆嘛，一个圆除以三就是120度啊。所以说呢，也有可能是120度、120度的，那就看，那不管怎么样呢，我们回归到如果它是夹角 C 打 A、C 打 B、C 打 C 的话，那你买回来的应变规，你。虽然排列方式呢是厂商他出厂的时候他就已经帮你排好了，但是呢你要把它转换成 x y z，那怎么转换呢？来我们看一下下一页，下一页呢就是你把它转换成 x y z，所以说呢你一般而言呢你买回来的应变规是 a b c，所谓的 a b c 就是你看一下图 B 呢它的 A。应变规 A 在这边，应变规 B 在这边，应变规 C 在这边。但是呢，我们要把它转换成 x、y、z，怎么转？你看一下哦，就是这个公式。这个公式呢，各位同学不要害怕，因为呢，这个公式呢，其实呢，在我们前面的时候就已经有讲过了。这个公式，我们看一下，我们就上一堂课的时候，我们有讲到这个应变的转换公式。那时候呢，也是很辛苦的在推导。
你看一下我们推导第一个 epsilon x prime 是 epsilon x cosine 平方加上 epsilon y sine 平方加上 gamma xy 的 sine cosine， 也就是这个式子。那第二条式子是什么呢？第二条式子呢就在这里，就是这个。好，其实第一条和第二条呢，其实就是把它加90度了。所以说你看一下，第一条和第二条其实就是很类似，只是说加个90度。那我们呢，这个应变的这个转换公式呢，我们前面有推导过，所以我们就不再看了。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呢，假设呢，我们上次这个推导呢，你看第一条式子，回去找你上一次的那个投影片就有第一条式子啦。那第二条式子呢，它只是 B 方向而已。其实推导的这个方法呢，是同样的这个逻辑，同样的手法去把它推出来的。那我们再看一下。所以说呢，你买的这个应变规呢，通常呢是这个 A、B、C 三个方向。那但是呢，你从这个 A、B、C 三个方向呢读到的这个值，却不是我们一般而言呢都是希望是转成卡式坐标嘛 ，X、Y、Z， 也就是 epsilon X、epsilon Y 和这个 epsilon Z 啊。那如果说呢，你买回来的，是这个图 B 这个款式的话呢，它会是怎么样呢？我看一下啊，图 B 这个款式呢，你看到它这边是夹45度、45度，所以也就是你这一张，你看一下，如果你西塔 A 是0，西塔 B 是45度，西塔 C 是90度，为什么？你看到西塔 A 是 0， 对不对？西塔 B 是0加45嘛，西塔 C 是多少？西塔 C 就是0加上45再加45度，所以说你就带这个公式啊，你西塔 A 带0，西塔 B 带45度，西塔 C 带90度，带到上面这个公式。所以说你看到呢 ，cosine 零度会是一 ，sine 零度啊，反正 sine 零度会是0，然后呢这边又是0，所以说你会得到这个 epsilon x 等于 epsilon a， 那你带第二条也是一样，所以你会得到什么？你把这个 cosine b 这边45度带进去，然后呢这边有45度啊，两个相加，因为这个 cosine b 啊不 cosine 45度是根号二分之一嘛，那你又平方就二分之一啦，二分之一加二分之一不就是这个 epsilon x 加上 epsilon y 吗？所以说呢，这个你接下来会得到 epsilon b， 那这后面又有啦，所以说呢你如果带进去的时候，你会得到这边是这个会带进去以后，你就会得到这条式子啊。好，那如果你买的应变规呢是什么呢？是这个，是这种 type 这种这个图 C 这种的，它的西塔 A 呢是0度，西塔 B 是60度，西塔 C 呢是120度，所以你会带进去这个0、60、120带进去，那你带到这上面是事实，你会得到这个样子，你带带看就知道了。因为这个我们没有办法写黑板，如果你回去带一下，就会发现你会得到这些值哦。那 epsilon x、epsilon y、gamma xy 就是你想要的。那 epsilon a、epsilon b、epsilon c 呢，就是你应变规上面读到的数值。那但是我们通常呢要把它全部转换到 XYZ 的坐标系上，这样我们才可以在同一个基准点上面比较这一点的应力和另外一点的应力，如果你都用 XYZ 这种坐标系呢来描述它的话，你才可以比较这一点的应力比较大还是那点的应力比较大。所以说呢，我们这个现在呢讲的呢就是这个应变转换的这个公式哦。好，这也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啦，如果呢我们是这个刚刚我们说的图 B 的这种应变规哦，它是这样子，你如果带进去会得到这个样子。那如果是图 C 的这种应变规呢，你带进去呢会得到这个样子。所以说你譬如说你图 C 的应变规，你 epsilon A 你读到的值那就等于 epsilon X， 那你图 C 的应变规呢，如果你把 epsilon B、 epsilon C、 epsilon A 带进去，你就会得到 epsilon Y 的值，然后你把这个 epsilon b 和 epsilon c 带进去，你可以得到 gamma xyz 简应变的值。好，那我们再往下，那我们就来看例子啦。我们开一下这个笔哦，荧光笔、画笔。好，我们看一下这个例子是什么嘞？他说有某一个 point a
这个 A 点呢，它的应变，好，他说呢，他用这个 rosette 这个 strain rosette 应变规啊，去描去量到它的这个 epsilon A 是60 epsilon B 是135，那 epsilon C 是264，那他要求的是什么？principal strain 啊？那怎么办呢？我们先把 epsilon X 和 epsilon Y 和 epsilon 它那个伽马 XY 给求出来。那求出来以后，我们呢就可以用上一次我们教的这个应变转换公式，因为你先把它表达成 XY 的，我们上次不是有教吗？XY 你用 XY 来描述某一个点的应变，然后呢，你如果用什么 X prime Y prime 来描述同一个点的应变，那我们不是就是应变转换吗？所以，我们现在呢，先要把这个 epsilon x、epsilon b 啊，不是 epsilon a、epsilon b 和 epsilon c 这个应变呢，转换成 xy 的应变。然后呢，它呢，如果要求的是 principal strain，也就是最大阻应变、最大正向应变的话，那你就再去找某一个观测角，也就是西塔角。这个西塔角呢，通常是从这里变到这里，这个西塔角呢是从原本的 x 变到 x prime，这个西塔角，这个西塔角是多少的时候，你用这个观测角可以观测得到 principal strain。所以说呢，我们先把这个 epsilon a、epsilon b、epsilon c 呢先转换成 epsilon x、epsilon y。好，那我们怎么转换呢？就是前面的这个公式啊，这个公式，好，你把它带进来，因为呢，你买的这个应变规呢，它这边有给你图嘛。它是多少？它夹角是0、60、120的，所以你就带这个0、60、120哦，0、60、120。所以说呢，你带的时候呢，f 这个西塔 a 带零，西塔 b 带60，西塔 c 带120，你带到前面这个式子里面，带完以后呢，解联立方程式，三条联立方程式解三个未知数，哪三个未知数呢？就是伽马 x，就是这个 epsilon x、epsilon y。和伽马 xy，所以说你把这三条联立方程式解一下，就可以把它解出来咯。所以你解出来就是这个东西，epsilon x、epsilon y 和伽马 xy。那你有了这个 A 点，这是 A 点哦，对不对？我们看一下，我们一开始说这是 strain at point A 嘛，A 点的应变呢，你把它用 xy 这个坐标系来表达，好，xy 这个坐标系来表达，所以你表达出来啦，这是 xy 坐标系。你表达出来就是60、246，然后-149。你表达出来以后呢，它要求什么呢？它要求的是这个 principal strain。那你就开始先把 A 点呢的应变状态给描述出来。所以 A 点呢，我们知道 A 点这个点，它的描述方法是什么？epsilon x 是60吧，所以这边写60。然后呢，再来是伽马 xy，但是我们知道在莫尔元上面，伽马要除以二，所以变成什么？1/2的149，所以会是多少？-2/149啦。好，-2/149，那会是多少嘞？就是-74.5。好，那我把 A 点这个坐标呢，先描。我们有了 A 点的坐标，那我们要有什么？圆心嘛。圆心我们称它为 C 点好了，C 点呢，我们知道 C 点的这个坐标轴是什么？它是 epsilon AVE 和零，对不对？你回去看一下那个上次我们的那个这个上课内容啊，或者是你回去看一下书本里面，epsilon AVE 又是多少呢？就是 epsilon 的二，就是1/2的 epsilon x 加上 epsilon y。所以说它会是多少嘞？你现在你的 epsilon x 会是60，然后 epsilon y 是246，所以两个相加会是多少？306。306除以二会是多少？306除以二是153呐，所以这边是153，306吧，除以二，153，对不对？好，那这个我们就有了，这就是圆心，我们就。有圆心1530，对不对？
y 坐标是0嘛，那 a 点我们刚才也算出来啦，它的坐标是什么？60-74.5，所以就在这。好，你有了圆心，有了 a 点，你就有半径啦、啊，对不对？两点相减嘛，那个 x 1减 x 1 x 1减 x 2的平方加上 y 1减 y 2的平方相加，然后开根号，这个就是我们两点的距离嘛。所以说你就有半径了。那你有半径之后呢，你就可以画图了，你就画出一个圆出来。哦，这就是我们的莫尔圆。然后他要求的是什么呢 ？Principal strain， principal strain 就是最大正向应变。那最大的正向应变发生的时候，我们知道伽马会发生会是什么？减应变会是零，所以伽马会是零，伽马 x y 会是零。所以呢，就是这两点啦、啊，这两点是我们最大正向应变这两点。为什么呢？因为它的 y 坐标是零嘛，对不对？所以说呢，你把它 x 坐标给求出来就好啦。它 x 坐标是多少 ？epsilon 1的 x 坐标是多少？你已经有153了，对不对？153再加上什么 ？C 点已经是153了嘛，再加上一个半径啊，加上 r， 这就是 epsilon 1它的这个 x 坐标。那 y 坐标是什么？零，对不对？它躺在这个躺在 x 轴上面嘛，因为它是零啊，所以也就是减应变是零。那这个 epsilon 2是多少呢？这边是153减 r， 153减 r。然后呢 ，y 坐标是多少？也是零。好，好，所以就是这两个。那我们呢？你看一下，这就是我们的答案，有没有？一个是153加 r， 这边是153加 r， 一个是什么？153减 r， 153减 r。好，这就是我们的答案。这两个呢，就是我们的什么？就是我们的 principal strain 最大正向应变。那他也会问你的，是多少角度的时候会变成什么最大正向应变？那你看一下哪一个是最大值？是272嘛，对不对？他要求的是对272嘛，所以说呢，272也就是你的这个你这个夹角啊，就是转到这里，转了一个。二西塔度的时候呢，它会从 A 点转到这个 epsilon 2这一点。好，那转到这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正向应变发生极值的这个观测角度。所以说，我们就把这题给解出来了。好，那我们再往下看，接下来呢，我们讲到的是什么呢？接下来啊，我们说呢，一般而言呢，我们的这个应变啊、哦，通常呢，在一般状态下呢，它有 epsilon x、epsilon y 和 epsilon z 这三个方向。那它这三个方向呢，我们呢以前呢，这个我们以前呢、啊、学过这个胡克定律的时候呢，它是只探讨什么？因为我们以前学胡克定律的时候只有。这个方向有受力嘛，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只探讨这个 x 方向的这个应变。那我们以前呢，这个胡克定律是知道是这个 sigma x 等于什么？杨氏系数乘上 epsilon x。那是因为那时候我们的胡克定律呢是对单一轴向的什么？单一轴向的。对单胡克定律是对单一轴向的这个的观测嘛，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呢，一般而言呢，我们的这个应变呢，不是只有这个单一轴向啊，在我们这个一般而言，在日常生活中呢，这个外力。还有外力的这个状态呢，在我们一般生活当中呢，什么可能都有。所以说呢，我们有可能呢是 epsilon， 我们会有 x、y、z 三个方向的这个三个方向的应力。好，那我们有三个方向应力怎么办呢？没关系，我们呢先从这个单一轴向应力来看好了。
单一轴向的应力呢，你可以知道呢，在 x 方向的什么，它的应变呢会是什么？epsilon x，你这边除过来嘛，你把这个东西除过来。哦，你把一除过来，抱歉，一除过来，所以你会得到 epsilon x，就会得到这个式子。那你呢？那个接下来是什么？是 epsilon y 啦，对不对？epsilon y，等一下哦，因为呢，你的这个我们曾经学过这个蒲松比哦，蒲松比是什么？蒲松比呢，就是我们的横向位移，横向的这个 lateral 就是横向的应变嘛，和我们的轴向应变之间的关系哦，轴向应变这边是轴向应变，它们之间的关系。所以说呢，你如果单考虑单一轴向的话，它很简单，它就没有所谓的这个横向的应变。但是呢，如果呢你要考虑的是，你看一下我们原本第一张图呢，这是单一轴向，但是呢我们一开始呢，我们图 A 是 3D 的，每个轴都有。但是呢，如果我们一开始呢只考虑这个轴向，也就是 X 方向的话，我们可以用这个很简单的这个单一轴向的胡格定律，把这个 epsilon x 给算出来。但是呢，如果呢我们 y 轴，因为一般而言都是 3D 嘛，你 y 轴有应变，所以说我们要把 epsilon y 我们要把 epsilon y 乘上什么一个 Poisson ratio，它就会变成什么？它就会变成 epsilon x。所以说呢，你把这个 y 轴y 方向的这个 epsilon y 乘上一个 Poisson ratio 就会变成 epsilon x。那你把这个 z 方向的 epsilon z 一样呢，你去乘以这个 Poisson ratio 的话，前面要加个负号啊，它就会变成什么？就会变成 epsilon x 的这个方向啊。为什么要加负号？我们以前说过了啊，这个 Poisson ratio 呢，就是当你一个杆件呢受到拉伸的时候，它轴向会变长，但是呢，它横向呢就会缩紧起来。那它一个方向呢是拉长，一个方向就是缩短，所以中间会有个负号。好，那我们把这个 x、y、z 三个方向呢的 epsilon x 全部加起来，那就会是我们总 total 的 epsilon x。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式子呢，我们再度再写一次，就会写成底下这个式子喽，就变成这个式子。你再回去看一次，第一项是 epsilon x，第二项是 epsilon y，第三项是 epsilon z。所以你看一下，epsilon x、epsilon y、epsilon z，不是，epsilon 第一项是 sigma x，第二项是 sigma y，第三项是 sigma z。所以说呢，你看一下，我刚才讲的是 epsilon x 是在这里，但是 epsilon y 在这里，epsilon z 在这里，但是我们乘上 Poisson，但是我们用杨氏系数除下去以后，它就变成 sigma。所以说，你看一下，第一项是 sigma x，第二项是 sigma y，第三项是 sigma z。那你呢，会得到这个 sigma x、sigma y、sigma z。但是呢，后面这两项呢，sigma y 和 sigma z 呢，都有乘上一个 epsilon 嘛，而且是负的 epsilon，所以这边呢，就有个负的 epsilon 出来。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刚刚前面写的这个式子，经过整理以后，就变成这个样子。那你如果刚刚我们是把总 total 的这个 x 加起来嘛，那你也可以把 total 的 y 加起来啦，total 的 y 加起来就会是这个式子，你也可以把 total 的 z 给加起来就会是这个式子。好，那我们再看一下啦，这个是我们的正向应变哦，正向应变，对不对？我们说正向应变，那我们的角应变会是多少嘞？角应变呢就是伽马啦。伽马呢，它呢就是我们一般的，你把那个什么，你把这个减应力除上我们的 shear modulus，就会是伽马了。所以说呢，我们底下呢就是把个别的减应力都除上 shear modulus，它就会是那个方向的减应变。好，所以说这六条式子啊，总共有六条，对不对？一二三。一二三，这六条式子呢，我们称它为 generalized 胡克定律，也就是一般状态下的胡克定律。什么叫一般状态？
一般状态就是我们的应力呢，通常会有 x、y、z 三个方向。那现在你在一般的状态呢，也就是会有 x、y、z 三个方向的应力都有，不是 plane strain，也不是 plane stress。那这是我们一般的状态。那我们看一下啦，这个刚刚我们看一下那个 shear modulus 啊，如果你把这个 shear modulus，你把那个 shear stress 除上 shear modulus 就是我们的那个shear strain 啊。那我们也从以前的知道说，如果你这个正值或负值，一个代表是角度变成锐角，一个代表角度变成这个钝角嘛，对不对？跟我们以前是一样的。然后呢，我们呢也曾经学过这个东西，就是我们的 shear modulus。和 Young's modulus，还有 Poisson ratio 这三个东西呢，它们有个关系式，这个关系式呢就是这个样子。来，再写一次哦，这三个材料性质 E 和 G，还有什么呢？还有 mu，这三个材料性质它是有一个关系的，这个关系式呢就是长这个样子，G 等于一除上二的一加上 mu，所以你任意知道两个，你就可以推出第三个。它们是有一个关系的。那我们呢？如果说刚刚我们说那是一般的符合定律嘛，那如果说呢，你呢是在这个纯减的时候，也就是我们只有减力的时候，那它的这个没有这个正向力的时候，那你的这个你的这个点呢，它应力状态就变成这个样。那如果说呢，我把这个角度呢，观测呢，随着这个我们不同的角度，可以做一些转换的话呢，你可以得到这个最大的正向应力啊。最大正向应力的时候呢，就是什么？就是我们 shear stress 会是零的时候。所以你看到，当你发生 principal stress 的时候，shear stress 都是零。所以你看到这上面是没有减应力的。好，那我们最后呢，再来介绍一个物理量，它叫做这个 dilatation。dilatation 是什么呢？dilatation 呢，其实呢，我们就是什么？体积应变。好，体应变就是我们的 dilatation。这名字听起来，dilatation 听起来呢，这个好像蛮深奥的。但是呢，如果你把它叫成体应变的话呢，那你就不会觉得它有什么很深奥了。体应变是什么呢？体应变就跟我们应变是一样的嘛，体积的变化除上原始的体积，对不对？你以前学过应变就是什么？变化的长度变化除上原始长度，那你以前学到的角应变是什么呢？角应变，也就是这个角度的变化除上原始的角度，那你现在体应变也是一样啊。这个体积的变化除上体积，原始的体积。那我们看一下喽，我们原本呢，这个原始的体积是长这个样子的，好，它是这个 dx dy dz。结果呢，它经过了一个变形之后呢，哦，这个 x 方向有变形，y 方向有变形，z 方向有变形，它就变成这个样子啦。它变成这个样子以后嘞，你要算它的体积变化怎么算？你就是把这边的体积减掉这边的体积嘛。所以你看一下，这边的体积也就是这三个相乘，对不对啊？e 加上 epsilon z 乘上 e 加上 epsilon x 乘上 e 加上 epsilon y，然后 dx dy dz，这就是这三个边长乘在一起这个体积，去减掉什么？原始长度。所以原始长度的体积是什么？就是这个啊，dx 乘上 dy 乘上 dz。所以你减完以后，好，你去做个整理。减完以后呢，你就会发现什么呢？哦，你要忽略那个两两相乘的项啊，因为呢，这个 epsilon x、epsilon y、epsilon z 呢都是很小。那你如果这个 epsilon x 乘上 epsilon y 呢，会变得更小，你就可以把它忽略掉。因为我们是小变形嘛，我们材料力学是在小变形的假设底下，所以呢，我们忽略掉
两两相乘的这个应变，如果你应变有相乘的话，我们就把它忽略掉。所以说呢，你把它乘开了以后，如果你本身就有这个应变相乘的话，你就可以把它忽略掉。那你减掉 dx dy dz， 你就得到这个式子。你得到这个式子之后呢，是我们的体积变化。你把体积变化呢除上原始体积，这个 dv 是多少？dv 其实就是我们刚才写的嘛 ，dx dy dz 嘛，对不对？所以你把刚刚上面这个式子，你把这个 epsilon x 加上 epsilon y 加上 epsilon z 乘上这个 dx dy dz， 除上 dx dy dz， 除完你是不是就留下这个 epsilon x 加上 epsilon y 加 epsilon z？ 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的体应变，那我们称它为叫做 dilatation。它的这个比较平易近人的名字叫做这个 volumetric strain 体应变。好，我们有了体应变之后呢，我们给它一个小代号，叫做小一。小一其实也就是 epsilon x 加上 epsilon y 加上 epsilon z， 也就是三个方向的应变加总起来就是我们的体应变啦。那我们呢，如果呢把这个东西呢套虎克定律的话，这个 epsilon x 和 epsilon y 和 epsilon z 你带进去嘛，对不对？你是知道啦，最后会整理得到这个式子。好，如果你不会的话，你看一下这一段，这就是我以前写的笔记啊。好，你把它这个，你先把每一个方向，你都用虎克定律，你都用这个 Poisson ratio 来表达。最后呢，你把它加总起来就是 epsilon z。然后呢，这个东西呢，你的这个你会看到呢，前面会有个一减掉二缪除上。除上一啦，好，三个加起来嘛，所以你三条式子加起来就得到这个式子了，你去加加看就知道了。好，所以说呢，这个式子呢就是这样子成立的。那我们再讲下一个东西，它叫做 bulk modulus。这个 bulk modulus 是什么嘞？这个 bulk modulus 呢，就是譬如说我们把我们的结构啊。它受到等方向等压力，就是它在每个方向啊，你看它在每个方向，它在 x 方向的压力是什么？在 x 方向压力是 p， 在 y 方向压力也是 p， 在 z 方向压力也是 p， 所以呢，你看它每个方向压力都是 p， 我们称它为等压的状态。那等压的状态呢，我们把这个等压的状态啊。这个状态呢叫做就好像我们在水里面啊，你在海下某一个点，它受到的压力应该是来自于四面八方吧，而且每一个方向的压力，因为你在水里面嘛，你那个每一个方向压力呢基本上呢是这个均匀的，所以说呢你会看到这个 F， 这个 sigma x 等于 sigma y 等于 sigma z， 也就是负 p。 那你如果受到这个样子的这个受力状态，那你把它除上它的什么呢？它的这个刚刚我们有说过嘛，体积变化嘛，那个体应变嘛，你把这个你把力量除上应变，就会得到什么？就会得到一个阳，就会得到一个 modulus 啊，对不对？那你得到一个这个 modulus 呢，我们称它为 bulk modulus， 它就是什么？一除上三一加一减二缪啊，好，所以说这就是我们这个式子，对不对？以前我们不是说过吗？你如果是弹簧的话，你的弹性系数是什么？是把你的这个 F 乘上 delta x 吧？那你如果把你的这个 delta x 除上原始长度，那就是你的这个应变啦、啊。对不对？那你现在呢是把你的什么受到的这个压力哦，弹簧是力量哦，你现在是受到的压力，所以呢分子呢单位是不一样的。那分母呢，我们刚才说了，我们就把它除上一个体应变，所以除完以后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bulk modulus。 我们再回去看一下啊、哦、我们说以前 Young's modulus 是什么？ Young's modulus 就是正向应力除上正向应变嘛，所以说呢，你把你的这个正向应力，现在你正向应力呢，如果变成是什么？正向应力如果变成是 P 的话 ，P 就是压力哦，
对不对？压力和应力的单位是一样的，都是这个帕嘛，对不对？所以说呢，你把这个分子呢当成是压力，那你的分母呢，我们之前呢是这个 epsilon，就是应变。那你现在呢，把你的分母呢用这个什么体应变带进去，也就是前面这边写的啦，对不对？体应变小一带进去，那也就是这个式子哦，一减二缪这个式子。所以你带进去以后呢，你算一算呢，你就会知道，你得到了这个 Bach modulus 呢，就是一除上三一减二缪，为什么呢？你看一下哦，刚刚我们已经推导了嘛，这个是一减二缪除上一了嘛，但你每一个其实单每个方向都一样嘛，所以是除以三呐，对不对？每个方向都一样嘛，所以说呢，本来是一减二缪的。但是你又每个方向都一样，所以说再除以三，所以这边就变成一除上三的一减二缪。所以说呢，对于大部分的材料呢，我们的这个很多材料呢，我们的 Poisson ratio 呢都是三分之一啊。所以说你在拉伸一个东西的时候，它的 y 方向和 z 方向，它都是这个三分之一的缩起来。就是平均的这个收缩起来。那如果我们的这个材料呢，它这个体积不会改变的话，哦，不会改变体积哦，所以我们的体应变就是零啊，对不对？体积都不会改变了，分子这个 f 这个 delta v 是零嘛，体积不会改变，所以你的这个体应变呢就会是零。然后，这个底下呢是，如果你在拉伸的时候呢，到了降伏的时候，它呢没有体应变发生的话，那你的这个 point 你的 Poisson ratio 呢，它就会是0.5啊。好，我们再往下走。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看一下呢这一题哦。这一题呀，他跟我们讲说，我们这个结构呢，它的材料是杨氏系数是200 GPa，它的 Poisson ratio 是0.3，我们要决定什么 principal stress，对不对？然后呢，他又讲一下这个题目呢是根据这个 example 14.18来的，我们这边是14.19嘛，我们回去看什么是14.18，14.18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题目啊。这就是我们14.18，所以我们刚刚呢已经把我们的什么，我们刚刚已经把我们的 principal strain 给算出来了，对不对？在这边算到这边是272和33.9。好，那如果呢，他已经讲了，这就是根据我们14.18来的，那我们已经有，刚刚我们已经算出来了，272和33.9，这是我们前一题算出来的哦。那你呢？他现在要求的是什么？principal stress，那怎么求嘞？你已经有了应变了，你要把应变呢变成应力，你就透过虎克定律嘛，你就可以变回去咯。所以说呢，我们就带这个虎克定律，这就是我们的虎克定律，对不对？这是我们的虎克定律，为什么？你回去看一下，我们这章节教的虎克定律是长这样啊，epsilon x、epsilon y、epsilon z，对不对？那因为刚刚我们那一题呢是 plane stress，所以那个 z 方向呢是没有的。所以你看一下，我们现在呢，z 方向是没有的，所以说我们的这个只剩下两条，因为他说什么 A 点在 surface 上面嘛，对不对？我们说过，在那个表面的时候呢，我们的这个应力状态呢会变得很特殊，因为它在表面，所以是一个平面应力状态。好，所以刚刚我们前面教了这个虎克定律呢，本来长的是这个样子的。那你呢？现在呢就变成平面应力啦。平面应力呢就是 z 方向的应力要为零，所以呢这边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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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呢 z 方向呢也没有，所以说呢最后是什么？最后呢就是这个剩下两条式子啊。好，那你呢就带这个式子带进来以后，你就可以把什么 sigma x 和 sigma 2给算出来，sigma 1和 sigma 2算出来。那这两个呢？就是我们要求的什么 principal stress，好，所以说我们回去看一下，
我们呢，本来在前一题的时候呢，我们用应变规量到了这个 epsilon 个别的 epsilon a、epsilon b、epsilon，我们用应变规量到这 epsilon a、epsilon b 和 epsilon 和 gamma b 嘛，对不对？回去看一下，我们前一题不是这样吗？你量到的是什么？你量到的是 epsilon a、epsilon b 和epsilon c 啦，所以这边 epsilon c。对不对？我们量掉的是，我们刚才量到的是 epsilon a、epsilon b 和 epsilon c。然后呢，你透过这个转换公式，平面应变转换公，你透过应变转换公式，你可以得到 x、y。我们用 x、y 来描述这个点的应变。然后呢，我们刚刚那一题呢，就利用莫尔元，你就可以得到我们的 principal strain 啊，对不对？主应变，然后呢，我们呢，如果呢，透过什么胡克定律，也就是刚刚我们这边讲的胡克定律，我们就可以把 principal strain 呢变成什么？变成主应力啦。我们可以把主应变变成主应力，就是这样。用这个胡克定律就可以把主应变变成主应力。好。那我们就直接这样子做过来。那你也可以怎么样？你也可以像刚刚一样，你做完了这个平面应，你做完这个应变以后呢，你马上你先转成胡克定，你先用胡克定律转完以后，但是呢，你转完以后呢，是那个状态的，也就是不是这个 principle，就是说你如果是 principle，你如果是主应变，你用胡克定律转换过去，你就会是主应力。那你如果不是主应变，你只是某一个状态的应变，你用胡克定律转换过去，只是某一个状态的应力。那但是呢，你这一题要求的是主应力嘛，对不对？所以说你转过去的那个应力呢，还不是主应力，你就经过在莫尔元再去找，你就可以得到主应力了。好，这一题它要求的是 principal stress 嘛，主应力。所以说呢，你呢有两种做法啦，一种就是刚刚我们直接透过胡克定律，把 principal strain 就转换成 principal stress。那如果你呢不是 principal strain 的话呢，你就先胡克定律换完以后呢，那个 stress 呢不是这个主应变嘛，不是主应力嘛，所以说呢，你要再经过一次莫尔元呢，你就可以找到主应力了。那这个做法就是这样啊，你从原本的这个一开始的，我们上一题给我们的这个应变规量到的是60246和-149嘛，对不对？你回去看一次，上一题量到的是这个嘛？上一题量到什么？60135和264，对不对？那你转换完以后，所以你看一下，60264149嘛，246了，不是264，对不对？60这边60。246和149嘛，对不对？这是我们这个上一题的嘛。你用那个，你把它转换成 x y z，你把它转换成 x y 的坐标的时候，你看到你的应变是这个样子。那你如果把这个应变呢，直接透过胡克定律转过去的话，你得到了这个应力和你得到这个应力啊，它不是主应力哦。你呢，要再用莫尔元呢，把主应力给找到。所以呢，你要。这个时候呢，你就要莫尔元，把这个应力呢变成什么？主应力，主应力在这两点哦。所以说这个应力状态啊，二四九二不二九点四，它在这里 A 点，这个是 A 点的哦，这个是 A 点的，这是 A 点 A 这个状态的应力。那你要经过莫尔元呢，才可以把它转换成。主应力哦，主应力就是 sigma one 和 sigma two，就是我们的主应力。好，那这是另外一种做法了。所以说，你转换完以后，这就是62和25.4，会跟我们刚刚这边一样，62和25.4是一样的。好，那我们再看一题啊，再看一题呢，这是我们的一个结构。他说它的长度是300，宽度是50，厚度是20。
然后嘞，他嘞，哎，受到你看，受到了压力，上面是500，侧压是800，好，那他要求的是什么嘞？他要求的是哦，受到这样压力之后呢，他的心的长度和宽度还有高和厚度会变成什么样子？那因为呢，我们的这个结构啊，它的受力呢，都是在什么？都是在这个面上面嘛。都是在，要么是这个方向，要么就是这个方向，所以这是一个什么？这是一个平面应力状态，它没有第三个方向受力嘛，所以说呢，我们呢这个 z 方向是零。好，那我们有了这个应力，你看一下，应力就是我们的压力啊，800和-500，对不对？那我们呢用这个胡克定律，800和-500带进去，你就可以把什么呢？把它的应变给算出来了，800负500，那我们带的时候呢，是带这个什么呢？我们带的是这个三维的这个状态啊，所以说呢，你三条式子都要带进去。那带进去以后呢，你就可以把我们的 epsilon 给算出来，epsilon x 是这样，epsilon y 是这样，epsilon z 是这样。你有了 epsilon 之后呢，你就可以把它乘上原始长度，对不对？epsilon x。我写在这边好了，epsilon x 乘上原始长度 x 零，对不对？这是我们的变形量嘛？变形量以后你再加上什么？再加上 x 零就是它的变形后的长度了。那 b 方向也是一样哦，c 那个厚度方向也是一样。好，那我们再看一题哦。这一题呢，他说这是一个方块。它受到一个均匀的压力 P，然后呢，它要求是 dilatation，也就是我们的什么体应变，好不好？我们要求的就是体应变，还有它每个长度的变化量。那体应变是什么呢？体应变呢，它的这个我们知道嘛，体应变是什么？epsilon z 是什么？不是，epsilon v 是什么？就是 epsilon x 加上 epsilon y。加上 epsilon z，对不对？那你每一个方向它的应变呢，其实都可以借由什么这个公式转过来嘛？我们回去看一下啊，再看一次，就是 epsilon x 加上 epsilon y 加上 epsilon z。那 epsilon x 又等于用胡克定律，epsilon x 可以表达成这一条嘛？用胡克定律，epsilon y 又可以表达成这一条嘛？epsilon z 呢，用胡克定律也可以表达成这一条嘛？那你把它三条式子相加，就是 epsilon z。然后呢，这里面呢有互相消掉的项呢，你把它消一消，好，可以整理的项呢整理起来。所以呢，像你这个整理完以后呢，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哦，这个样子，两倍的嘛，会有两倍的在里面嘛，好，就会得到这个式子。好，那我们把这个式子拿来用了，epsilon v 就等于一减 mu 除上一，然后乘上 c1x，c1y，c1z，我们把它拿过来用。所以拿过来用的时候呢，它长就是这个样子啦，长这个样子。一减二缪除上一乘上 epsilon x 加上 epsilon y 加上 epsilon z，然后呢，它有给你我们的杨氏系数嘛，所以你把它带进来六，还有 0.190.45带进来，然后呢，这接下来是什么？这三个方向，这个 epsilon 不 sigma x 会等于 sigma y，会等于 sigma z，会等于多少？这边写的。它的压力就是0.2嘛，这三个都是0.2，所以说呢，这三个乘上三倍，0.2乘上三，前面加个负号，因为它是压应力啊，记得它是压应力，拉应力就是正的，压应力是负的，所以你把它乘三倍，那你就可以算出来，这就是我们的体应变哦，哎，就是这个负0.01，这是我们答案。这是我们体应变，那你如果说呢，它还要求什么呢？每一个边的长度变化嘛，那你要把每一个 epsilon 都 epsilon x、epsilon y，因为它们都相等嘛，对不对？都求出来，那它们三个会是多少呢？它们三个其实就是把体应变除以三，因为它是均匀的，受到均匀的压力嘛，所以你刚刚的体应变。算出来是负的0.01，再除以三，
这边会是多少？负的0.003，这就是我们的每一个方向的应变。然后你把每个方向应变呢乘上每个方向的长度，乘完以后呢，就是每一个长度的变形量。所以说这就是我们这一题哦，它要求的每一个 each side 的每一个边的长度变化。好，那我们呢14章呢就在这里呢做完这个结束了。那这个我们14章就教完了，我们就可以写这个14章的作业咯。好，那各位同学再见。